好，放下来。你是有的几个叫啊？几个？哪个？哪一个？好嘞 ，OK。OK， 漂亮。OK， 可以，哪里都可以做。你这今天这个路呀，玻纤网的墙面非常漂亮啊，阴阳角。这个地方很最适合的，对，它大。哎，这条这么的，这是我们陕西省的董老板买的是突破9 6米高的，现在也做的是3平方，2.8米高。我们看一下质量，这是董老板亲自拿那个方条来测平整。董老板戴个口罩，董老板摸的平整度、垂直度满意吗？还是不满意？满意。对我的服务满意吗？还是不满意？满意。非常满意是吧？对，非常满意。啊，下次要是再买机器，还是我过来帮你搞啊。好。好。